这只狒狒抢走了羚羊的幼崽，不断用小羚羊挑逗羚羊妈妈。面对凶残的狒狒，羚羊妈妈也束手无策。狒狒将小羚羊带到了树下，为了救回小羚羊，一头对着狒狒撞了过去。狒狒却纹丝不动，小羚羊最终也没能逃过一劫。这只狒狒因为自己的小孩被猎豹咬死，所以不断的捕获其他动物的幼崽。狒狒不但凶残，还记仇，这只猎豹就成了狒狒的报仇对象。这天，猎豹来河边喝水，就被狒狒团团包围。猎豹故作镇静，然后嗖的一下逃跑了。没有抓到猎豹的狒狒抓走了猎豹的幼崽，然后残忍的杀害。不只是猎豹，草原之王的狮子的幼崽也不能幸免。这只狒狒趁母狮子外出捕食，偷走了小狮子。这只小狮子被抓到了树上，狒狒对着小狮子发泄着自己的母爱，不断的把玩着小狮子。小狮子不断哀嚎，狒狒也没有放过小狮子，就这样慢慢折磨着小狮子。不配合狒狒的小狮子最终还是死在了狒狒手里。但母狮可没有猎豹好惹，这天集合家族成员，先是解决了公狒狒，然后将母狒狒堵在了一棵树杈上。狒狒还在做最后的抵抗，气愤的母狮一口咬住了狒狒，狒狒从树杈上掉了下来。狮子一拥而上，解决了这只狒狒，然后叼到了一旁。在残酷的大自然，动物之间没有对错，有的只是生存。